對料理人來說呢，刀是一個工具；但是對刀匠來說呢，它原本不是一把刀，它原本呢只是一塊鋼，一塊沒有形狀、沒有個性，還不知道它會進入到哪一個廚房來切什麼東西的一塊鋼材。它在火裡呢被加熱、被捶打，慢慢的延展，慢慢的一次一次的修正它的形狀，它才慢慢的变成料理人手上的一把刀。今天這支影片呢，我想介紹的不是一把刀，我想要介紹的呢是賦予這把刀功能性與個性的刀匠。今天呢，我想要介紹的是安利达任務它的5代目池田拓士。嗨，大家好，我是 Kevin， 歡迎來到火星主廚回味之旅。在我們的頻道呢，我們介紹過非常多的刀子，我們也介紹鋼材，介紹不同的硬度、不同的刀型在不同的狀況下面要怎麼樣去使用它，也講過為什麼一把刀會變钝，要怎麼樣去研磨，讓它變回鋒利的狀態。最近呢，我到了日本福井的越前，拜訪了非常多的刀匠，所以讓我想要開啟一個新的系列，就是除了刀子的開箱介紹之外呢，我想讓大家認識制作刀子在刀子背後的刀匠。同樣的一塊 VG10。在不同的刀匠手上呢，就可能呈現完全不一樣的風格。這種感覺呢，不只是說，它看起來的外形是怎麼樣，是不是很帥這樣子，而是它在使用上面的感覺就會完全的不一樣。一把刀可以做得很輕盈，也可以做得很扎實。同樣是牛刀呢，有人重視它的實用性，有人重視它的耐久性，有人重視它的切割感。所以一把刀呢，它並不是一個很死板板的一個規格表，告訴你長度、厚度、鋼材這樣子而已。在不同的熱處理啊、研磨啊、刀型設計，一把刀它呈現的呢，是一個刀匠對於這把刀會怎麼樣去被使用的理解和想象。這就是我想要拍這個系列的原因。我想帶大家看到的呢，不只是刀，而是刀匠本人。如果你對日本的刀子呢有稍微一些了解的話，你可能會聽過幾個比較有名的產地，例如大阪的堺市、岐阜的關市、新潟的三條，當然還有我們這次要講的越前福井。而每個地方呢，他們在制作廚刀上面呢，其實都有不同的歷史脈絡。以堺來說呢，它應該算是日本和食的一個非常重要的起源。它的刀子呢，被大量的日本料理師傅的使用。關市的話呢，它產能非常的大，所以一般日本家庭呢，很常會使用關市的刀子。而三條呢，它是一個非常重要的金屬加工重鎮，所以呢，它除了技術之外呢，也有着很深的鍛冶傳統。越前打刃屋的，它原本呢，大部分都是做生活工具的，例如說鐮刀啊、鋤頭啊、鏟子這些的。簡單的說呢，越前的刀子它原本呢，並不是專門為了傳統高級料理而誕生的，它主要是人民要務農、職人要使用，或者家裡面生活會真正使用到的工具。但是呢，越前因為有武生制鋼在當地，在地缘關係之下呢，它很容易取得最新穎的鋼材。那相對於這幾年呢，因為各個刀匠的百家爭鳴，所以你在越前的刀子上面常常會看到更多非傳統式的刀子，甚至造型非常前衛的刀具。而且呢，你會看到他們使用更多更新的鋼材。所以在越前制作刀子方面呢，你可以看到最新穎的設計，可是同時呢，他們又非常的實用。在設計上面雖然非常的前衛，但是他們還是非常的重視使用者的使用感受。這可以從他們的刀背啊，或者手指會碰到的地方的倒角啊，他們的垂目啊，還有他們平衡與輕薄度各個方面都可以看到他們对於使用體驗的用心。他們在設計刀子的时候，不只是想這個刀子漂不漂亮而已，他們還想這個刀子好不好用、耐不耐用，能不能在使用者手上變成一個可靠的工具。也因此呢，很多料理人对越前的刀子愛不釋手，因為它同時兼具了可靠的實用性和華麗的表演性。完全沒有主義的感覺，很爽，是不是？買一把送我。我這次拍攝的地方呢，是在越前很著名的 Takefu Knife Village 武生刀具村。這個地方很有意思，它並不是單一品牌的觀光工廠，而是好幾位刀匠呢，不同的工坊全部聚在一起。他們各自有各自的品牌，各自有各自的風格，也有自己的使用愛好者。所以呢，在某種程度上面呢，他们也是競爭者，但同時呢，他們又在同一個地方共用部分的器材、部分的機具，甚至有時候呢會一起訂鋼材，一起來共享這個產地的品牌力。這件事情呢，其實在各個產業呢都算是少見的情況。所以，當我們要介紹安利達任務的池田拓士時候呢，他並不是一個單獨在一個工坊裡面單打獨鬥的刀匠，他是在一個完整的產地系統裡面呢，接下了安利達任務的招牌。這個背景呢很有趣，他同時背負了越前打任務這個產地的壓力，還有安利達任務這個百年品牌重擔。
安利打任務它其實不是一個很新的品牌，它創立於1873年。如果你比較早對日本廚道有了解呢，可能會聽過它的4代目安利勝重。安利打任務它的創業可以追溯到明治時期，從初代目的安利半三郎開始，這個名字呢一直傳到4代目的安利勝重，然後在2021年呢由5代目的池田拓士的接手。對於很多喜歡日本廚道人來說呢，安利勝重這個名字呢並不陌生。它的刀子呢，其實在歐美有非常高的知名度，很多料理人、收藏家都是因為4代目而認識了安利這個品牌。所以當池田拓士呢成為5代目的時候呢，他接下來呢並不是一個普通的刀具工坊，而是一個已經被世界知道的名字。你要想，如果你今天是做一個全新的品牌呢，你可以用自己去定義这個品牌。但是呢，你今天已經到5代目，已經是一個100年的產業了。在前一代呢，就已經有很多人喜歡，所以會對你有相對的期待。所以呢，它包袱會非常的重，因為做出來的每一把刀呢，都並不只是代表他自己，而是代表這一整個品牌的傳承。他現在做了這麼多刀子，那他自己很推薦的是哪一個系列，或是哪一把刀子？那でもなんかよく聞かれるんですけど、どの鋼材も好きで、どの鋼材もそれぞれの特徴を持ってるんで、なんか自分の中でどれが一番いいっていうところはなくて、それぞれの特徴を、で好きですかね。で、だからどれが好きってのはない、自分の中では。鉄の包丁も好きだし、ステンレスの包丁も好きっていう感じではあります。でも、形で好きって言ったらやっぱり牛刀系が個人的には好きですかね。其實池田拓士他給我的第一個印象呢，並不是一個很會講話的人。對，在訪談過程中，其實他是一個超級句點王。他不是一個很會講故事的人，他不會把自己的刀子、自己的理念、自己的設計吹噓得非常的誇張。他也不會說他的技術呢有多麼的獨一無二、多麼的厲害。他知道要行銷，因為在越前呢，行銷是一個可能因為黑旗的關係吧，所以大家都很知道行銷的重要性。但是他就是一個非常樸實的人。他在訪談的時候，我問他任何問題，他的回答都非常的克制，非常的謹慎，然後非常的短。但是當你看他在工作的時候，你發現他是一個非常細心，而且一直在判斷的一個人。尤其在鍛打的時候呢，他會非常的注意刀子的顏色，要怎麼樣去延展，要怎麼樣去打。我會要不要再等一下？刀身的長度要多少？這樣的厚薄度適不適合？因為打刀的其實非常非常的快，所以他非常的專注，在那瞬間呢，他就要去判斷要怎麼樣去捶打，去調整刀子的形狀。所以我覺得要了解池田呢，不能只是從他說了什麼，而是要觀察他怎麼樣工作開始。core 煤炭。很多人看到鍛造就會想要看到火星飛劍啊，然後那個動力錘非常用力的打在鋼材上面，然後要快速的去延展那個刀子啊，所以很多人會覺得速度跟力量會是鍛刀一個非常重要的事情。但是我這次自己就是看就拿這個打成這個，就我這次自己實際打過，然後觀察池田他的工作方式呢，其實你會發現呢，力量跟速度呢只是鍛刀的其中一部分，真正難的是怎麼樣去判斷。剛才在刀匠的手上呢，就像活過來一樣，多打一錘、少打一錘，都會影響到它的厚薄度與形狀。不同的溫度、捶打的方式、捶打的方向，還有捶打次數呢，都會改變這個刀子最後的狀態。這就是鍛造有意思的地方。所以池田先生呢，在鍛造過程中，他不停地做各種的判斷，而不是單純的機械化的呢去把刀子打扁。安利打任務呢，還有一個特別的地方就是呢，他們的刀子全部都是鍛造的，所以我想這也很大比例的影響到他們的產量，因為每一把都要手工鍛造，比起那種以鋼板大量切割出來的刀子呢，每一把都手工鍛造的話，它的產量一定會有限。越前的刀子，他覺得跟比其他地方的刀子有什麼不一樣？どう違う？
どこのことを言ってるのかっていうのはちょっと別にどう違うとかっていうのは僕はないとは思ってて、まあ例えば肩幅が得意な産地があったりとか全部できる産地があったりとか、まあいろんな違いはありますけど、そんな大きい違いはないかなと思います。でどこの産地もいいものを作ってるっていう。老實說，這個問題呢，如果拿去問別的品牌呢，他們一定會給你一個非常漂亮的答案，說我們用什麼工法啊，我們用什麼鋼材啊，我們有獨到之處在裡面，他通通不講。他可以給我們個越前有歷悠久的鍛造歷史啊，然後現在有什麼特別的地方，傳統的傳承啊，匠人的精神，他都沒有講，他就說，其實大家都有自己各自的長處。就是池田呢，他跟別人不太一樣的地方，他很懂得去欣賞別的匠人所做出來的東西，而不是一直想要去吹捧自己的厲害之處。對，這個答案以做自媒體來說，就覺得有一點稍微平淡了一點，很無聊。但是我後來想，這其實就是他的個性，他不是靠把自己講得非常的特別來建立自己的價值，而是他真的很認真的在面對自己的作品。而且他也非常清楚製造一把好的刀子有多麼不容易。我覺得他可能就是比較在乎說自己眼前這把刀子到底有沒有做好啦。而且其實對最終使用者來說呢，與其去聽這一些什麼歷史傳承啊、什麼鋼材啊、什麼設計啊，最終還是握在手上，在使用時候的感覺到底有什麼不一樣？在料理人呢真正拿起刀來使用那一刻呢，才造就這把刀的價值。那想問他有關於為什麼越前會有兩枚打這種做法，然後跟一般的做法，他覺得有什麼不一樣？まあ重ねることによってで鉄の温度が保持しやすい、1枚の時よりも長く温度が保持できるので、より薄く伸ばすことができるっていう技法ですね。はい。而其實越前的刀子有一個很特別的地方，就是他們會兩片鋼坯一起打，這個叫做二枚打。好處呢，就是它溫度降得比較慢，然後刀子會比較容易延伸開來，這是越前比較特別的地方。我們在講刀子的時候呢，常常有人會去講這個品牌的歷史啊，或是這個產地的歷史傳承之類的，或是某一個刀匠他是師承誰誰誰啊，什麼厲害的名師啊之類的。歷史的脈絡的確會讓一個故事會更有深度。不過呢，要真的去使用一把刀，才會有它這真正的生命。但我知道很多人去收藏刀子，不過對我來說呢，一把刀它的任務呢，應該是在廚房裡面被使用，而不是放在櫥櫃裡面。所以當我在看池田製作刀子的時候呢，我會開始想象這把刀呢之後會到誰的手上，然後被怎麼樣的去使用。他會是一個日本傳統料理人呢，還是一個法式主廚，或是台灣的料理愛好者？不同的人會用不同的方式去理解這把刀子。不過刀匠要做呢，是要讓這把刀有清楚的個性，讓它能夠被穩定的使用。當然我們看安利的刀子，其實真的蠻漂亮的。不過它在設計的時候呢，一直就是一把要拿去工作用的刀子。最喜歡吃怎麼樣的料理？やっぱり和食、日本料理が好きですね。はい。寿司、和食どっちも大好きです。はい。那如果今天有一個就米其林3星的主廚，用他的刀得到米其林3星的，對，那他會覺得他應該是什麼料理？そういうイメージをしたことがなかった。イメージ難しい。そこ自分の希望は全然ないと思います。そのシェフのこだわったものっていうものをしっかり作って、それのサポートできる包丁っていうものを作りたいなって思いますね。まあいろんなシェフだったりとかって使ってもらえるのは本当嬉しいことですね。まあ自分がこの仕事入ってそういう人たちに使ってもらえるなんて全然思ってなかったんで、本当に嬉しいことだと思います。當我問到說，如果是一個廚師用他的刀子得到米其林3星的時候，他有什麼感覺？他也沒有被這個米其林3星的名氣帶走。不過我想呢，對一個刀匠來說呢，有人願意使用他的刀子，並且好好的維護，做出好吃的料理，就是一件非常開心的事情。所以相對意味着他並不覺得他的刀子必須要被有名的、被高級的、fancy 的狀況去使用，也不一定要秀給客人看。對他來說，刀呢不是身份的象徵，也不是一個拍照用的工具。他做的刀子呢是料理人的夥伴。以前他就志願就是要來做刀匠，還是他其實之前是想要做別的工作？所以對於做刀匠這件事情，他現在的想法是什麼？自分は大學卒業してからこの仕事に入ったんですけれど、まあそれまではそんなやりたいとかっていうところでもなくて、まあ
部活スポーツをずっと頑張ってやってきて、で就職するタイミングで何の仕事がいいかなって考えた時に、自分の母親の実家が代々続く鍛冶屋さんだったっていうところでこの仕事を選びました。一般我們看到刀子呢，我們都會看到刀子的完成品，上面有發亮的刀刃，還有漂亮的花紋，拿起來會很帥。可是刀匠每天面對的是鍛造爐的熱度，是噪音，是各種的粉塵，還有重到不行的這些材料，他們必須要不停的重複這樣的工作。所以當池田回答這個問題的時候呢，我覺得是代表着，他對於做刀這件事情並沒有什麼特別浪漫的想象，他應該是真的很喜歡做刀這件事情本身。因為我的頻道叫做火星的主廚回歸之旅，那如果哪一天你被抓去火星了，你會想帶哪一把刀去火星？火星の包丁、やっぱり錆びないステンレス系のなんかポケットに入るぐらいのサイズのを持ってきたいです。跟他解釋一下，那個之前加藤訪問的時候，他被問說他的刀。他在打刀的時候，心裡面唱的是哪一首歌？問他想不想回答這個問題？歌ったことはないです。所以他在想什麼？那個時候他在打的時候。じゃあ、誕生日の時は基本は何を考えてますか？やっぱり厚みだったりとか、どのくらいの薄さになってるか、どんな厚みになってるか、均等に伸ばせてるかっていうところを考えながら。是絕對不會想說等一下晚上吃什麼。たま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這次訪談的池田斗士給我的感覺就是，他不是一個會大聲去講他的，比如說匠人精神或是品牌價值的一個人，他的答案都非常的簡單。可是也是因為這樣子呢，讓我更能清楚的感覺到他在意的是什麼東西。他或許不是那麼在意他的刀子被拿去拍成漂亮的影片，也不是一定要和什麼高級料理綁定在一起。他甚至不會去講自己的產地有什麼特別，或是自己有100年的品牌。他回答問題的方式呢，一點都不華麗。但越不華麗，就越像一個每天在工坊裡面工作的人會講的話。對於一把刀子來說呢，當他離開了工坊，來到料理人手上，他的故事等於來到一個新的篇章。一把刀的個性呢，來自於做刀的人，而一把刀的生命呢，是來到他使用的人手上才真正的開始。他更在意的是呢，這把刀有沒有被正確的使用，使用者是不是喜歡，使用這把刀的人能不能理解他所做的刀子。對池田拓士來說，他並不是只是接下了一個很有名的安利這樣子的一個品牌，他接下的是一種日復一日的工作，一種不能分心的判斷，一種把鋼變成料理人手中工具的責任。我們在這把刀子上面看到的每一個紋路，都是這個匠人他對於這把刀的判斷與解讀。當你從這個角度去看一把刀，你就會有一個全新的視野，來理解這把刀為什麼要這樣去製作，它製作出來的工藝到底是什麼。為什麼會有這樣子的用心？這也是我想做這個刀匠系列的原因。我們接下來會介紹更多的刀匠、更多的工坊、更多把鋼材變成廚刀的人。每一把刀的誕生呢，都有一個人把他的生命與時間呢注入了這塊鋼材裡面。今天的介紹呢就先到這裡。如果你喜歡我的影片，請幫我訂閱、分享、按讚、抖內。如果呢你喜歡這個刀匠系列呢，歡迎在底下留言告訴我們，也可以加我們賴社群，在裡面有更多人可以跟你討論更多有趣的問題。也歡迎來上我們的實體課，我們有磨刀課，也有切肉的課，也有食肉的課，各種課，然後大家都可以來討論刀子要怎麼去使用。那我們今天先到這裡，我們下次再見，拜拜。這樣覺得怎麼樣？好爽，對吧？鍛造的刀子還可以做到這個厚薄度，然後這個切割感，真的蠻厲害的，對不對？爽哦，買了。